Hello，各位好。哦，我99哈，真的超久我才会给我们的蛙吃更好的补品，胜过饲料，也胜过其他生食。那讲到这个，大家都怪怪的。都准备了，准备好了没？姑娘，姑娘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姑娘，好了，那 等着吃。越漂亮啊，越雪兔。这只中巴，好，不多说了。各位应该下午就看到了哈，这个就是芦笋，好不好？这是芦笋，眼睛还没有睁开的，还没有睁开。其实这个已经有比较大只了一点点，因为身上有一，已经有一点点毛了哈。好，我跟各位分享，就是其实芦笋它是很补的一个补品，尤其是对蛙宝来讲哈，几乎整个的营养成分哈，这个芦笋是真的非常补的，啊，有的人可能就，哦，真的很残忍啊，你怎么用这个来喂食啊？怎么样等等之类的，我要跟各位说哈，在这个我还没喂食之前，如果你觉得这个会让你感到不舒服，我是觉得你可以就直接跳开，就不要看了，哦，就不要看这个影片了。OK，因为如果你要说那个什么什么杀生那些大道理，我只能跟你讲，我真的没办法解释，好吧？这个我真的没办法解释。OK，好。那我现在就是要使用这个益生菌，哦，这个我一定会使用在他们身上。好，我现在就用直接一进到底，好不好？不要有中断这样的，一进到底。还有那个益生菌啊，益生菌如果你有打开使用啊，最好是。用好你要的分量，用好你要的分量完之后，盖子马上就把它盖回去了，好不好？就是不要空闲放在它，放在跟空气接触太久。好，不要跟空气接触太久。OK，我把它加个益生菌，撒在。我们身上，OK。当有的人会再用钙粉，我是不会用钙粉的。对，因为芦笋本身就很补了。这个益生菌用好之后，就把它盖起来了。不要让它跟空气接触太久。OK，稍微再和一和，然后均匀一点和一和。好，迫不及待，吓死我了！你直接跳进来，进来！OK，这边，好。其实喂食芦笋有一个好处，就是那个嚼啊，整个营养素会比较充足一点啊。怎么说？你饲料的部分，你再怎么样经过人工制作出来的营养成分，你要说到100%
到多好，或者是它上面所叙述的多好，我觉得是有限的。这只中包可能没吃过，所以它还在犹豫。你还在犹豫就吃不到了，好不好？我再夹另外一只小一点的，我感觉起来好像都没有小的。这只，这只也太大只了。剥一下，他不敢，他不敢吃。你看，他没吃过。好，那不给你吃。来，姑娘，姑娘应该很习惯的。嗯，秒杀，直接秒杀。所以你看，各位，我刚你在给蛙吃东西的时候，其实他们自己会去评估，好不好？他们自己会去评估你之前肠胃是什么，他们闻的味道。哦，眼睛所看的跟感受，所以当你在换任何食物之前，其实你不用一次就一定要勉强他吃别的东西。那会沾益生菌，其实也有多了一个原因，就是益生菌它这个味道它是熟悉的，哦，好不好？你看姑娘多开心啊，多开心啊！各位如果可以看到我的蛙哦，都不是慵懒的，绝对都是身强体壮。哎，嗯，有可能吃饱了吗？这么快？你现在才有动静，慢慢人家半拍。我们通常有胃食道乳鼠的部分，我建议你可以用亚成啊，亚成以上的那个蛙，再让他们吃，好不好？黏住了，咬了。刚刚这只乳鼠应该是差不多，所以它没有什么有动静。好像亚成的蛙大概吃一只乳鼠就够了，但是我这乳鼠是有比较大只一点点，不然通常乳鼠出来它不会像这样子哦，头到屁股这边它这样子已经将近五公分了。真正的小只的哦，它皮都是还是它那什么皮那个毛都还没有长出来哦，很小只，大概三公分而已，非常小。哦，亚成，我们大概让它吃一只就够了。啊，像这种成蛙的话，记录可以到五只左右吧。那非洲牛蛙如果是成蛙的话更可怕，一次可以吃十几二十只。OK， 以上就简单跟各位分享，哦，喂食活体乳鼠的部分，好不好？记得益生菌得使用哦。那，还有，对，跟各位说一下，我新进的这个益生菌又来了哈，2020的。如果益生菌有使用的朋友，尽可能不要超过半年，好不好？能在半年内使用掉，就不用把它使用掉。OK， 谢谢。